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先欢迎我们的嘉宾到场，国际情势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老师。思敏好，各位朋友好。陆军退役少将李正杰将军。思敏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先记得帮我们的影片按下赞，并且呢，记得了今天持续要在留言区写下热推2个字，或者是帮我们按下热推键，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你在哪一个城市收看的。那希望得到我回复的话，留一下思敏我在哪一个城市收看，我也会亲自的来做网友的回复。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来关心到的是，在此刻美军的机炮狂扫伊朗的油轮，但是川普不是才说双方已经要和谈了吗？还有这个14点的备忘录，现在说是不是会谈崩了呢？纳坦雅胡看到这个美伊现在战事好像有要往比较平稳的路线去发展了，于是急着见川普要阻止美伊停战，能够有效达成他的目的吗？另外就是荷姆兹海峡现在要正式进入伊朗的新规定的时代了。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好，中东战火，大家说，是不是有可能画下句点呢？还是只是换一种打法，变成是更危险的，一边谈一边来打？今天节目我们特别来做一下解读，因为呢，川普大肆的宣告说，伊朗已经快要同意达成协议了。难道现在大家在看和平协议的曙光出现了吗？这一次呢，其实美伊谈判一共是谈成就这个和谈的一些细节，特别有提到几点重要事项。是说这个是14点的备忘录当中，美国说美国说会解除对于伊朗的制裁，并且呢释放先前他们冻结的资产。双方现在也说要一起解除对于荷姆兹海峡的封锁，并且来自于美方的说法说要限制伊朗的核计划，暂停或冻结浓缩铀，但是伊朗会答应吗？好，我们再来看到这边看起来是谈得不错，但是为什么突然间另一方面美国却有军事的动作呢？原因是我们特别看到的是，美国的超级大黄蜂在荷姆兹海峡对伊朗的油轮突然间又开火了，被大家视为说你嘴上说要谈判，但是为什么私底下军事的行动、军事的封锁到现在还不停下来呢？于是呢，我们看到伊朗方面总统非常的愤怒，他说不可能在极限施压下来谈判，他还说美国的条件都只是美国自己单方面的愿望清单而已。再来，我们看到的是美伊现在谈判和谈在即吗？纳坦雅胡可是着急得很，因为呢，根据了解，他事前并不知道美国是否准备要跟伊朗达成了这一场协议，于是他赶紧找川普团队来会商，怕华府会偷偷的停战，那他就会无法接受。因为对于以色列来说，伊朗的政权只要没垮，核能力没有被彻底摧毁的话，这一场战争对于以色列来说就不算是成功了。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赖老师怎么看的？川普放话，如果伊朗不接受14点的中战备忘录，美军就可能重新发动大规模的空袭。那么，川普的施压真的能逼伊朗低头吗？还是有可能让中东陷入更大的战火当中？赖老师，我觉得陷入更大的战火的可能性是越来越低了因为伊朗的有价值的军事目标，事实上是炸无可炸也就是说，伊朗可以炸的军事目标，如果按照川普所说的，他们已经炸了1万多个，那至少有2000多处的军事基地都被炸毁了。那这个是这个在表面上的军事基地，但是美国所无法摧毁的，就是它放在山洞里面的这些导弹的导弹库，还有导弹的基地，还有无人机的无人机库跟基地等，这些是美国没有办法用轰炸的方法可以炸毁的。那换言之，也就是说，美国要炸军事目标，它本身已经没有目标可炸。但是伊朗如果要炸美国的军事目标，还是有目标可炸。因为美国在海湾地区的军事基地都还在，那一些军事的物资、设备、装备、设施都还在。那伊朗并没有完全炸毁，所以美国如果要炸伊朗的军事目标，真的是炸无可炸，那想炸的炸不到，然后已经被摧毁了，再炸就没意义了，那就是一个象征性的意思了，那就是浪费子弹而已，浪费昂贵的炮弹而已。但是伊朗的反击会让美国受不了，这已经是形成了一个很大的反差。好，
那如果说要把这个军事目标往外扩大，那就是以基础设施为主了。那主要的就是桥梁，就是发电站，淡水净化厂是不敢造的，因为第一个，伊朗它并不完全依赖淡水净化厂，它80%左右是一般的水库啊，我们的自来水厂就可以。那也就是说，淡水净化厂对伊朗来讲依赖度并没那么高。可是问题是，如果美国去炸伊朗的这个基础设施，包括发电站、包括桥梁等等，那伊朗对于海湾国家的基础设施的反击，那力道是美国所承受不了，也是不管是以色列或者海湾国家所承受不了。所以，如果再用这种威胁要炸的这种方式，我觉得它的效果是很低的了。这是我个人认为战火在扩大的可能性不高了。是。第二个，这个威胁的效果不高。然后有没有可能达成协议啊？并不能排除。为什么？因为目前来看的话，双方是越来越有共识了，越来越接近协议了。那您看到了，也就是所谓的用解除封锁赫尔木兹海峡来交换停火，目前看起来已经快要成型了。换言之，也就是说，如果要伊朗完全解除封锁，那美国就必须要完全停火，而且美国也不能对伊朗有任何封锁。这个部分已经看起来共识是越来越接近的。那最关键的是在于浓缩铀的问题。可是浓缩铀，伊朗不可能达成美国所要的，是因为川普要浓缩铀交给他，那这个不可能，伊朗不可能把浓缩铀交给美国。那伊朗，我觉得不能排除他把浓缩铀交给中国大陆或是其他的，像俄罗斯，这不能排除。是。但是另外一个有关于稀释这个浓缩铀的问题，看起来也越来越接近了。那也就是说，本来美国是要求20年，伊朗是5年或10年，现在往10年或是15年的方向来推。那这一点如果能达成协议的话，那接着就是浓缩铀的稀释问题。我倒觉得这次伊朗的外长到中国大陆来访问的时候，他特别谈到中国的态度很明白，不能发展核武，这是底线。那我想在这个部分中，伊朗也承诺了。那因此浓缩铀的问题的解决也不是没有解方，所以达成框架协议的可能性已经存在了。好，所以几个美伊和谈这个之前争议比较大的点哦，现在好像稍稍都有望可以达成一些的共识，不管是有关于荷姆兹海峡的解封，或者是有关于这个浓缩铀的问题。那同样的问题，杨老师又怎么看？另外就是有没有可能本来已经快要达成一定的这个和平谈判，但是因为我们刚刚不是看到吗？这个纳坦雅胡突然间又跑去找川普的团队，是不是要阻止这样子的一个和平的共识达成？那有没有可能再一次的把美国拖进这一场战争当中？杨老师又怎么看？这个14点终战备忘录，他们就是一页。1 page 的 MOU， 而且14点，那这个其实很符合川普的商业谈判技巧。可是呢，又有一些点、一些项目让你觉得非常具有吸引力，难以拒绝。如果你要全接受，它会是个投降书吗？还是说这里面有一些点它变成一个橄榄枝？伊朗现在正在看。我看，据说媒体讲 ，CNN 讲，伊朗大概要在5月8号的时候会有答复，这是川普在5月6号所提出来的。那里面有一些硬性的要求哈，我们来检视一下。第一个，他针对浓缩铀，他说12到15年你不可以发展。那本来美国是要求20年，伊朗是说5年。对。然后呢，浓度他都没有讲。对。现在的你把它运出来给美国或到第三国，所以有第三国选项。对。然后呢，你必须要接受联合国闪电式的检查。这个其实如果真的运出来，就运出来了。所以这一点哈，我觉得伊朗对它是有吸引力。但是呢，没有谈到的东西啊？那你接下来可以发展多少比例的浓缩铀？伊朗曾经说，至少你要让我发展3.6%，那当然就是用在核电的。那第二个就是美国愿意整个解除数百亿美元的制裁，同时解除对能源的封锁，这就是对港口的这个封锁解除了。而且大家就宣布终战，然后呢，我们进入到30天的，就是说协商的窗口到西部的这个部分。那如果你跳过这一次1页的 MOU 啊，你等于就要面对我全面性的攻击。那这个时候内塔尼亚胡就看到这个14点呢 MOU，
因为很快嘛，因为只有1页嘛，你一下子看过去，发觉不够，我要加码，所以他还要安全加码，因为他说不行，他要完全承诺不可以发展核子武器，要把相关的核子设施完全摧毁，因为在14里面没有提到这一个项目。我个人认为哦，川普的14点中战备忘录没有提到核子设施或核武。根本上，美国的情报已经知道，伊朗在这个方面其实已经被美国炸得差不多了。而且伊朗这方面一直以来他没有真的想去做，而且同时，如果你控制它的浓缩铀有联合国的检查，又有第三国的运出的话，其实大概他走核武这条路，大概就可能不容易了。那可是以色列在这边的加码提到这一点，看起来好像是为以色列安全在着想，他其实是在搅局。这根本就是搅局，因为这个逻辑就很清楚嘛。可是以色列说啊，那我的安全是因为我们当初打他是说他可能很快的会用核武攻打以色列，你看这种话就随便他们2个人讲，对不对？那现在内塔尼亚胡要加码，那变成搅局的情况之下呢，伊朗会可能觉得，美国提的14点里面其实是漏洞百出，那会有很多不确定的地方，那是不是伊朗的就愿意承诺，因为他都没有提到赫尔姆兹海峡的封锁的开放，他把它当作这是想当然尔。那事实上，伊朗也开始这么做，只不过是伊朗有它的管理制度。所以这14点的中战备忘录另外我也觉得可能就是在川普前往北京之前。川习会之前，先要把伊朗再搞定一下，不然我跑到那边要去跟习近平去要求，那我这个大国的面子就摆不下来，而且我就变成中美共治、中美共管，然后呢，中美共同协调伊朗问题的处理。可是我觉得伊朗可能现在短期内不会这么明确的回应，他就让你川习会去讨论，因为他觉得中国会比较站在公平的角度来看这个问题。对，离这个川习会的日子其实已经越来越近了。5月14、15号，也就是下个礼拜4哦，就是川习会正式要召开了。那川普这时候很急着，希望能够赶快解决有关于伊朗的问题。那在同一时间，我们来看到，确实哦，现在双方还在对峙之下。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中国也就出手来做斡旋了，确保荷姆兹海峡在这边至少要能够通行的好吧。那王毅就在北京会见了伊朗的外长，要求说，这个伊朗啊，你要恢复在荷姆兹海峡的通行。确实，我们看到革命卫队哦，这一次就是非常的果断，就同意中国了，直接宣布说他会重新开放荷姆兹海峡，但是他还是有列出一些新的规定，希望这一些船只能够采纳新的机制。这当中包括他说要新设波斯湾的海峡管理架构，那船只你要来之前必须要先得到来自于伊朗的通行许可。然后伊朗还会指定你可以行驶的航道，如果偏离这边伊朗说会遭到我们来自于伊朗的处置。代表荷姆兹海峡未来会安全吗？还是这一次是因为中国所以才可以让伊朗这套荷姆兹海峡的新制成功吗？那厉将军又怎么看？美国这一次的这个自由航行的计划可以说赢了一场战斗，但是输了整个大战略地缘战略都整个输掉。为什么我说他赢了一场战斗？你看他用 F-18战机对这个伊朗的舰艇来实施机炮扫射。除此之外，在前2天他也说这个集成了7艘的伊朗布雷的小船那虽然说伊朗曾经用导弹攻击美国的驱逐舰。但是我相信是没有打到了这个可能美军这个舰艇的作战能力来讲的话，它要拦截这种导弹，你除非是超高音速导弹，除非是饱和式的攻击，不然的话要伤到美国，要打到美国的驱逐舰，并不是这么容易的事情，因为它有反舰的这种反导弹的拦截弹另外它还有方阵快炮，可以在近坡的时候将这些导弹这个摧毁掉所以我认为说是在战斗方面，美国确实是赢了，可是，在战略方面却是输了，因为这个整个自由航行的计划，总共实施不到这个36个小时，川普自己就喊停，代表他做不到嘛？为什么他做不到？因为所有船东都不信任你讲的那些话，你讲那些话，你到底是要护航还是不护航？你只是用战斗机可是我们船经过，毕竟在水面上面，你必须有军舰来护航。那你如果说我真的过去，那打你美国军舰，伊朗打你美国军舰，他可能伤不到，可是打油轮，他确实可以做得到。所以这个问题到最后还是要回归到谈判来解决。
那我看到美国用这种用强力、用军事威慑的手段，想要逼伊朗就范来开放荷姆兹海峡啊，但是伊朗可以看出来，他完全不就范。这就说为什么我说美国在战略方面它是输了，反而在大战略方面来讲的话，我看到最大的赢家反而是中国大陆，它变成最大赢家，因为我们都晓得，这个伊朗的外长阿拉吉他他整个出访的行动先到巴基斯坦。后来又到阿曼，最后到俄罗斯，然后现在到了中国，跟王毅见了面。那谈了什么？我想说，一定是有关荷姆兹海峡开放，还有浓缩铀处理的问题。那中国立场态度一直是很明确，就是说他不赞成，他也不希望说这个伊朗这个国家发展浓缩铀，发展成核武。那全世界又多一个核武国家，那对全世界来讲都不是一个好的消息。那有关荷姆兹海峡开放，我觉得中国一开始的立场讲的就很清楚，不管是美国或者伊朗都不应该封锁荷姆兹海峡，它毕竟是公海，毕竟是关系到全世界的一个能源会影响到全世界经济的通膨的这个的影响是，所以中国在这方面讲得很清楚。我想说，在这场会议里面，他跟王毅跟阿拉吉见面，大概把中国态度表明得很清楚。但是我相信中国可能也会给伊朗一些安全的保障。怎么讲呢？因为伊朗现在最担心就是说，我都答应你了，我减少浓缩铀，那谁给我一个国家安全的保证？美国我不信任了，俄罗斯对不对？讲话我也不敢相信，他现在毕竟自己还面临跟俄乌战争，那是不是中国在这方面有给伊朗一些，就是说你浓缩铀减少或者是开放荷姆兹海峡，那我可以让美国答应某一些条件，那答应什么条件，就等下礼拜川习会的时候，我想说习近平一定会就这个问题跟川普提出，你应该要给伊朗什么样的保证，人家才会怎么样。我觉得这是这个折冲协调最好的一个结果。好，谢谢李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接下来我们特别关心到的是美军的基地被炸成蜂窝，现在呢飞弹打到都给快要打完了，得靠中国大陆它的这一些重点原料来续命哦。那么再来就是关心到说，是不是川友友们又有内线消息了？因为最新消息是刚刚我们特别谈到的，美伊之间的停火协议还没有宣布之前，竟然有人靠内线在这个时候下注，结果后来竟然狂捞了换算新台币40亿，川普口中的大胜利现在变成美国不管在军事、金融、国际公信力全面崩盘。好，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我们先来看到这个美伊战争爆发到现在超过60天，川普不断的在大喊说美国大胜利了，但是现在呢，来自于美国自己内部媒体大爆料说，真正被打到剑骨的不是来自于伊朗的攻击，而是美国的美军自己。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最新爆料，他说呢，伊朗已经毁损或者是摧毁中东美军的15座基地，这当中包括被炸得非常惨的，不管是机棚或者他们的营舍、燃料库、飞机、雷达、通讯跟防空设备等等，而且这个轰炸的规模是远远超过美国自己公开承认的程度的。另外呢，就是特别来看到伊朗在袭击沙烏地阿拉伯的一个阿拉伯苏丹亲王空军基地的时候，造成了E3预警机呢直接被摧毁这个哨兵预警机直接被摧毁之外，因为呢被攻击了，所以呢看到多架的军机，包括了空中加油机E2鹰眼等等，都只能在露天来暂时做停放了。那另外一方面，这场战争也严重消耗是美国的飞弹拦截器，将会需要立刻从大陆来进口特别来补充它的库存这是我们来收到的一个最新消息。那么另外就是最近发生的事情，一架美军的空中运输机KC-135空中加油机传出呢，在波斯湾附近为什么失联？是不是因为受到伊朗的电子战的影响？到现在这架飞机仍然是行踪成谜的。再来就是战争部的统计，到4月3号，一共造成了13位美军的官兵阵亡，365人受伤。美军是否低估了伊朗真正的战力？再来就是刚刚特别提到的是，现在美国急需要来自于中国的补充它的军工生产，怎么回事？赖老师怎么看？
我觉得美国的战略思维还有它的战术是落伍的、陈旧的啊，它没有适应这个4年以来这个俄乌战争中所新发生的这个新形态的战争。美国跟不上，美国落后了，而且落后的太严重了啊。它的整个思维方式还是用旧的方式，所以他自认为他的这个防导系统是足够的，不管是萨德系统，或是这个神盾舰的这种标准系统，还有爱国者的系统啊，甚至如果再加以色列的铁穹，他认为他的这个防卫系统基本上的能力是够，而且他觉得美军啊在中东地区的军事基地，这些非常具有高度军事价值的这些军事基地是牢不可破，是不会被破坏的。结果他用旧思维来面对新的战争，所以美国在这一次遭到这么重大的挫败啊。美国他因为他掩盖事实、掩盖新闻、掩盖消息，不让美国人知道。但是问题就是商用卫星他看得很清楚，所以这次很明显的是媒体从商用卫星所购买的这些图片资料一个一个的摆出来。那你想？大陆怎么会看得更不清楚呢？大陆的军用卫星，尤其是高分的这个卫星，它每一寸地它看的是更仔细，它甚至几公分的就10公分以上的，它都能够看得清清楚楚的话，所以它更知道美国的伤亡的情况，美国的损害的情况。但是大陆不会对往外讲的所以我们很明确的知道说。中国大陆是完全掌控了美国在这一次的跟伊朗的战争中美军的损失的情况，还有伊朗的损失情况，这个都是完全可以掌握的。好，我们就拿这么粗糙的这个商用卫星所公布的资料，我们就已经看到了美军的军事基地过去是牢不可破、不被攻击的这个神话已经完全破灭了。228处的军事设施被摧毁，这个已经是最保守的估计了。对。而且里面包括很多的兵舍，也包括了很多的这些雷达的基地。那你想，雷达的基地怎么可能通讯设施、雷达机库怎么可能没有人在里面工作？兵舍怎么可能没有人住在里面？重要的参谋指挥中心的处所怎么可能没有人在里面工作？那因此损失的人怎么可能就13位？那个大家眼皮中看到的掉在地面上的，而没有任何炮弹落下来的官兵，所以每一个人都在怀疑美军的死亡人数绝对不是13个，也不是360几个人受伤。这个大家反而相信伊朗之前所说的，因为伊朗他打出去的导弹，他知道有没有命中，有命中没命中，他可以概估美军的死亡人数，当然不准确，但是可以概估。所以美军到目前为止没有对外公布他们的伤亡人数有多少？没有，而且也有可能他签订了这个保密协定，要求军人的家属不能对外泄露。我个人觉得，我高度的怀疑美军有签这个保密协定就是要求军人的家属、阵亡的家属不能对外揭露他的子弟阵亡的情况，所以很有可能情况比我们外界所想象的更加的严重。不然，以美国这样的一个国家，他曾几何时在一场没有取得绝对优势的时候，他要跟你签停战协议，要跟你签和平协议。美国在历史上就有一次跟一个国家签了停战协议，那就是中国大陆，在韩战的时候。从此以后，美国再也没有跟任何一个国家在没有占绝对优势的时候签停战，要不就是仓皇而逃，越战，要不就是阿富汗战争仓皇而逃。但是他基本上都是以绝对的优势的情形签下停战协议。那因此这次愿意跟伊朗签停战协议，我个人就高度怀疑。好，那现在的情况就是美国由于掌握不了伊朗还有多少库存，不知道伊朗还有多少无人机。所以他一点办法都没有，这第一个。第二个，他自己本身的有杀伤性的防导的导弹损失消耗太快，他获得不了关键的稀土。但是问题就在于，中国大陆不会提供给美国任何1公克的军用稀土，因为那是法律。对，所以别想从中国大陆那边得到。好，所以我们刚刚看到的是在这一场战事之下，现在美国最头痛的问题因为来自于媒体的爆料说，这个军事损伤远远
是大于政府所公布的这个数字。那美国现在头痛的问题不只是在战场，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军事损伤惨重之外，还有就是信任崩盘。内线交易是否又再度的爆发？因为呢，美伊双方不是签了这个14点终战备忘录吗？结果没有想到是在这个备忘录正式的公布的前1个小时，突然间呢涌入了高达9.2亿美元的原油空头部位，接着油价突然间暴跌超过12%，短短的时间之内，市场有人狂赚，换算新台币40亿元，跟川油得到的内线有没有关系？杨老师怎么看？华尔街是气疯了，那华盛顿也都是觉得这个不可思议。对。不过先提醒，这个14点终战备忘录不是美伊双方签署哈，这是美国单方面提出来，而且就是美国川普的女婿库什纳还有中东特使维特列夫他们所主导的。那这个多夸张！5月6号，美国时间东岸时间清晨那个时候，其实在股市就叫期货市场里面，其实一片凄惨。那没有人在怎么下单。清晨3点40分，突然有一笔9.2亿美元来去等于是买原油原油1万口原油期货的空单，也就是做空，意思就是说预期它会跌。可是现在怎么会有这个讯息呢？没有啊，70分钟之后，美国东岸时间清晨4点50分，美国的一个媒体叫做这个 Axios 就公布了这14点终战备忘录，他从白宫取得的。然后呢，油就开始跌，几个小时都跌了到12%，所以来到了他的获利就多少？他获利1.25亿美元，就40亿台币。所以这个当然是内线套利嘛。而且你为什么在清晨的时候你会去下这么大的一个空单？然后第二点，你为什么在清晨的时候要去公布这14点终战原则？刚好在下单的70分钟之后，否则如果再延长时间的话，这个市场马上就会反应，怎么有那么一大笔单来下这个空单，说原油会跌，那一定白宫可能会要出招了，所以大家会跟，所以你来不及跟的时候，还在犹豫的时候，消息就出来，那消息出来当然就跌了。那他就获利了。所以这个其实整个华尔街觉得哇，这个叫什么？叫春江水暖鸭先知。那川油有先知，这很清楚，因为已经连续这个是第3次。第1次是在3月23号的时候，川普发文说，这个谈判有进展了。那在他发文之前的15分钟，市场就出现5.8亿美元的。就是买盘，那个是华尔街。然后呢，4月7号不记得是停火嘛？在停火之前这么大的一个事件，果然在消息公布之前，又有9.5亿美元的这个买单进来，所以2次都基本上都认为是严重的内线交易。美国的民主党已经到美国的政府里面，它有一个委员会然后要求说这个严重违反美国的司法跟政治上的伦理。那可是到现在也没调查出来。你看，现在又来了一次。那这个操作呢，很明显，我觉得就是因为 Kushner 跟中东特使2个人过去也都是在这个做这个股市买卖跟基金买卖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很有可能。那但是问题是，现在所造成的信用透支，不是只有就是川普而已，它是整个美国政府的信用透支。那而且你这是用石油来换什么呢？来换和平，也就是说让伊朗的这个这个封锁解除掉，那最后呢，让川普呢更赚一笔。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那伊朗现在在考虑，在思考。那我觉得中国大陆也在看，那不会说从一个股市的角度或期货的角度来去解读它，反正他赚是他家的事，是美国人自己的问题。那可是呢，来看它到底对和平是不是真的有持续的效应？好，这个是我们看到最新的消息哦。金融市场整个内线交易引发了这个国民还有整个华尔街对于川普
对于川普非常的这个愤怒，还有不信任。另外，川普还面临在政治上的一个不信任，是因为来自于《卫报》的最新报道说呢，有一位民主党的议员，他这个时候站出来写了公开信，点名的就是川普跟纳坦雅胡。他说呢，你美国跟以色列啊，对伊朗发动攻击，理由就是要阻止伊朗取得核武。但是美国你自己政府自己知道，却不敢公开承认以色列其实也拥有核武啊，你干嘛不敢说呢？厉将军怎么看？在网络上有个笑话，有一个记者问赫格塞斯说：“你这次为什么要攻打伊朗？”赫格塞斯说：“因为我们怀疑他在发展核武。”那这个记者紧接着又问赫格塞斯说：“那你们为什么不攻打北韩、北朝鲜？”然后赫格塞斯回答说：“他真的有核武。”这就是美国的一个标准嘛，对不对？现在如果说是朝鲜，他已经拥有了核武，但你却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一句话都不敢讲。但是你却的这个去攻打伊朗哈，那全世界有核武的国家总共有9个国家哈，当然其中包括到以色列，以色列是传说，但是他并不承认。对，这9个国家我念给各位听，分别是俄罗斯、美国、中国、英国、法国、印度、巴基斯坦，还有以色列哈，还有北韩哈。其实这个之前原来还有一个国家有核武的，这个国家叫乌克兰哈。但是因为在这个冷战结束之后，他自己自愿将他的核武器交出来。那现在大家都看到这个这个乌克兰现在结果，俄罗斯攻打他，他毫无还手之地哈。虽然说他在硬撑的，那所以说有时候你怎么讲核武这种武器就变成一个国家最后的一个保命符。我因为有核武，我就可以免于被你们这些国家侵略跟攻击。那我想说，以色列要有核武，大概也是这种心态。他认为这个国土纵深非常的狭小，然后周边都是穆斯林的国家哈，他认为活在这个地方那非常危险，所以他有一种杯弓蛇影的那种这个紧张的情绪。因此，当然在这个西方国家的协助之下，他建立了所谓他自己的核武库，然后将这些核武保存在自己国内。我想说，他最主要是安全的考量。但是你反观伊朗，伊朗四周是不是也都是核武国家哈？我们看到以色列他自己也讲，我被核武国家包围，包括以色列北边呢是俄罗斯哈，这个印度、巴基斯坦，刚好把以色列包围在中间。你说他是不是也是一个被核武包围的国家？是。那他当然就他的国家安全立场，他当然希望有核武哈。当然现在如果说是这14点的备忘录能够达成，我想说，对全世界能够减少核武，总是一个很好一个讯息。那少一个国家有，就少一个国家有。但是美国一种这种双标的标准，我们也看出来，美国事实上只能说就是欺善怕恶而已。好，谢谢厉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我们特别关心到巴拿马怒了，痛批美国干涉内政。那么美军现在要重返丛林基地，还要把它拉进拉美的战场当中吗？中国反制现在出手了，瞬间是让巴拿马喊疼了。我们现在这个请观众朋友也特别在我们留言区留言，就是说现在巴拿马到底比较倾向内部的民众倾向和中国友好。帮我们留下留言按1。那如果你认为跟美国，他认为比较想跟美国友好民众的部分，那你就帮我们在留言区留言2这个数字，可以跟我们做更多的互动。我们特别要关心到川普的唐罗主义，现在说是不是席卷到拉美，并且其实用很多的方式，不管是从军事面、从经济上面的制裁跟外交施压，三管齐下。最经典的案例，今天我们要特别来讨论的就是巴拿马了。大家还记得吗？其实，在这个中断25年之后，现在美军最新呢，他已经决定要重办丛林训练学校了。这是在25年之后，他决定要做这样子的一个事情，被外界视为说，你美国是不是要重新强化，尤其在西半球这边的军事控制力？尤其你最近的动作，川普在拉丁美洲这边的动作非常的多，除了呢对这个墨西哥的毒贩放话之外，还对古巴、委内瑞拉等等的国家不断的施压。所以是不是你的唐罗主义现在又要重回来了呢？包括连历
史学者都点破，这是美国军事力量在拉美这边，特别是要回来了。但问题来了，今天我们要来看到是说，那巴拿马自己国民内部的声量到底是怎么样子的呢？他们真的愿意跟着这个自己的政府做吗？尤其我们要来看到，确实现在整个内部一直有一个反弹的声浪了，痛批政府把国家都送给美国了。巴拿马的国会议员更直接批评说，美国干涉自己国家的内政。那一个比较敏感的事情是，刚好巴拿马的代表团现在去访问中国，在这边他也呛瞎说，巴拿马是自由的主权国家，大家解读说呢，是不是在对美国呛瞎呢？这个巴拿马的议员还说，我们想去哪里就去哪里。所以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赖老师，巴拿马的国内自己的内部现在有很多反美的一个声浪。有人问说，现在觉醒还来得及吗？还是为什么巴拿马高层明明看到了这个来自于民众的反弹，但是他们还是选择倒向美国？赖老师怎么看？我觉得巴拿马的政府他们低估中国大陆的反制的作用力啊，他们没想到大陆的反制的作用力这么的强大啊。大陆的反制的能力事实上已经影响到巴拿马的整个方方面面了啊。这个道理很简单。长期以来，中国大陆对巴拿马的投资很多，啊，包括港口的经营，都给当地带来了就业机会，也给当地带来了很多的利益。而中国的货轮、邮轮，尤其货柜轮，穿越巴拿马运河，在全世界排名第2，第1名是美国。可是美国有很大一部分是军舰，它穿越这个巴拿马运河。那但是如果以商业的角度来看的话，大陆排名是最重要的。所以它给当地的这个带来的就业机会跟经济利益是非常的巨大，然后再加上在这个港口的经营中，大陆的港口的经营是比较有效率，比较有效率，所以它的货物的吞吐量是大的啊。长江合计有2个港口，其实我们长荣也有，还有中国大陆的中原海运也有港口，所以在这个运输的过程里面，你想想看，你带动的这个地方的就业机会，你带动了金融的活跃，你还带动了这个地方的经济发展，还有就是港口的投资运行啊，这个大陆都给这个地方带来繁荣。然后大陆谨守一个原则，就是说我给这个地方带来繁荣，那我也有利，你也有利，我不会干涉你的内政。可是问题就是美国它用强大的力量，包括军事的威胁，我个人也认为也包括人身安全的威胁，也包括牛皮纸袋里面曝不了光的这个 CIA 的情报的这些个人的威胁，我觉得可能是多管齐下。那很明显的，巴拿马的总统、他的政府、他们的团队就屈从于美国了。那你既然大陆都是守法，也带来经济利益，而美国威胁你要把中国的利益整个剥削，结果你听从美国人的利益，你剥削了中国的利益。而中国现在已经不是小国，不是弱国。它是一个1等1的强国，它跟美国是并驾齐驱的。然后你在一个2强之间，你因为美国的胁迫，你就去欺负中国大陆，中国大陆怎么可能把这个气吞下来？不可能把这个气吞下来。这一反制的力道之强烈之大，我想超出这个总统的想象范围内了。他的脑袋里面想不到中国大陆反制力量这么大。2个港口不准卖啊。所以要送到国际的仲裁法庭。对。然后现在目前长江合计提出20亿，现在追高到40亿到50亿美元的损害赔偿。因为本来说20亿，中国说谁说20亿啊？马上就调到40亿到50亿了。这是第一个，由国际仲裁来谈的。第二个，把马士基的几个还有地中海航运都找来喝杯咖啡喝杯茶，喝完了以后他们也不敢经营了。所以那2个港口就放在那里了，那巴拿马的损失越来越巨大了。中原海运走了，港口不能经营，谁也不能要，那港口就放在那个地方没了，也没货了。那中国的船也不走这边了，你每天的过桥费、你的财政损失、你的这个就业机会、你的经济利益损失越来越大了。不止这样，这还是小 case 啊。更大的就是你只要挂巴拿马籍的船，你进中国的这个港口，那中国就要检查严一点了。那你想，这样的一个发展情形再走下去，你
美国能够做什么？美国的卢比奥只会嘴巴叫一叫嘛，叫完了以后什么都没做嘛，然后说哎呀，在国际在国际联合国上叫一叫，中国会理你吗？不会理你。美国也束手无策，巴拿马政府这个总统的情况处境越来越糟，叫了半天。问题就在于，哎呀，我们要跟中国大陆保持很好的关系，我没有要得罪你，我没有要怎么样。那中国大陆就说你做给我看嘛，不是你嘴巴讲，做给我看，你做不出来就没用。那国内的反弹的声浪当然大了，大到一个程度就把你推翻嘛。好，所以对于这个中国大陆的反制，接下来巴拿马政府叫苦连天会怎么样子来做？就算叫苦，那北京会收手吗？还是说接下来巴拿马只能乖乖的承担来自于北京的压力呢？等一下请杨老师特别来带我们看。不过我们也回到说，刚刚我们特别提到了美军这一次重返这个巴拿马，说要建的这个丛林的训练学校、丛林基地，现在大家看说，难道是要对拉美这边来实施更强烈的军事行动做准备吗？厉将军怎么看？哎，这没有用了。如果说美军想要在这个中南美洲这个进入这个地方军事想要进去的话，我觉得是根本就不可能的事情，很难的事情为什么？因为我自己以前年轻的时候我就受过山训，你知道台湾只是一个中央山脉，我们那时候全副武装带着这个2个礼拜的行李，从这个东部地区从西部地区翻过中央山脉到达这个台东你知道要多久时间？就整整2周的时间你看着那个山在对面，可是下切在爬上去，然后所有负重，你看那体力负荷非常的大。所以丛林战不是我们想象中这么简单。那时候我也去受过类似这种山地丛林训练，才能够上山了。那大概受训的时间就2个礼拜，包括你要认识什么植物能够吃，什么植物不能够吃。譬如说什么叫做这个姑婆鱼什么叫做这个山上野生的菇类，是有些是可以吃，有些是不能吃的。那你要先学会这种辨识，你要学会怎么样去做陷阱，捕捉一个小兔子，或者甚至于你要知道怎么去抓蛇等等这些，你自己要补充食物。我们那时候在山上，那我举2个实际上面例子给各位知道，说这个丛林战不是你想象中这么容易。第一个例子，我跟各位讲越战好了，大家都耳熟能详。越战等于说美军只是在越南那个丛林里面，你看他就打得灰头土脸，然后伤亡是非常严重。那第二个我跟各位讲我讲的是雾社事件。雾社事件那时候日军有多强啊？他可以这个对抗美军，这个打败美军在这个就是中南海南半球那个地方这个征服的包括马来西亚，甚至要打到澳洲。可是他在这个雾社事件。那原住民用的什么武器？只是一些弓箭，只是一些土枪，就把他打得昏头土脸的。最后他没有办法。这个日本那时候并没有征服雾社的原住民，他最后是必须要靠着原住民另外一个族群来对抗这个族群。他自己本身的军力，你看他都没有办法应付，甚至于他用飞机、用大炮、用机枪，甚至最恶劣的居然用毒气。但是并没有让这些原住民屈服，那真的是能够打败原住民，还必须要原住民自己本身其他另外一个部落力量来打败。所以我举这个两个例子，你就知道丛林战并不是这么想象。那美军我认为娇生惯养惯了，你到丛林地区去，这个蚊虫对不对？这个毒蛇，然后这些东西你根本就没有办法辨识。但是反观我们不要讲说是在中南美洲它的军队，我们讲这些毒枭好了，我跟你讲。你要应付毒枭都很难，为什么？他就有在地优势啊，他就对这个地方地形非常的了解，非常熟悉，他知道你美军一定会走哪一条路进来，他先期在这个路上面布置了所谓鬼雷，甚至于伏击阵地来讲话，那你美军到这个地方，你一进入他的射击范围，你根本什么都搞不清楚，那你就被遭受到伏击了。所以美军虽然办这个丛林学校，想要借着军事武力去征服丛林，我觉得那是不可能的。你必须要尊重这个地方的这种天然的环境，它就是不适合你美军作战。好，一方面我们看到这个美军针对巴拿马，不管是在军事上面的胁迫，其实呢还有经济跟外交上面的胁迫，那逼的这个巴拿马还有长江合计得就范。那所以呢，我们刚刚赖老师也特别帮我们提出来，这个中国大陆祭出了许多的反制动作。那现在其中一个就是针对巴拿马的船舶进行一个非常长时间的检查。我们现在做了一个最新统计，是3月份在中国港口被扣押的123艘船当中是有
74%都是有挂巴拿马的国旗的，代表说直接砍的就是巴拿马它的这个航运经济，还有它的齐国的一个制度。确实，现在巴拿马总统叫苦了，但是又有什么用呢？杨老师怎么看？巴拿马主要2大收入嘛，一个是运河，一个就是世界第1传奇国。那这个当然就基本上是等于是挂巴拿马的国旗，但是实际上它可能的财产并不属于巴拿马。那可是这是一种就是方便在海运上。那现在它因为这个是在针对和记长江的这个事件当中，1997年跟你签了约，25年到期的时候续约，结果呢，你的宪法法庭法院在今年1月判他违宪，可以来这招的，这不就是美国的政治压力介入吗？然后你刻意的违反合约精神，用宪法来说，他说什么呢？他说他们当初的这个续约没有经过公开招标，然后呢，在当初最早签约的时候呢，没有考虑到环境问题，可以这样子去挑骨头的，鸡蛋里面挑骨头，所以这种所谓以违宪，然后呢，整个把经营这么久，然后呢，投资这么大的超过20亿美元，对巴拿马经济这么大的贡献呢，在政治压力之下，你用这种粗暴的方式把它给夺回，对，这根本就是一个抢劫。所以中国大陆当然这个是等于是违反契约精神，那也是违反地缘上的这种经济政治的考量，所以他的报复你就看得很清楚。大陆这边报复，刚才赖老师讲得很清楚了，在运河上面3个港口现在基本上荒废了，然后呢也不再做下一步的投资了，现有的投资停下来了，再加上呢就是针对这个整个传奇国，对，所以我觉得巴拿马现在一定会很痛，非常的难过。可是当你在指责中国，你这是一个经济胁迫，问题是你先政治介入啊，是你自己政治介入，然后还法律的扭曲，让你讲人家经济胁迫，人家根本不可以你打人家，人家不可以反击吗？那另外一个脸转过来被你打吗？是不是？而且如果这么做的话，其他的海峡、其他的国家的港口是不是比照办理？过去就有类似啊，从达尔文到汉堡好几次嘛。而且全世界的比例而言，中远也好，或者是像是这个等于是这叫什么长江合记也好，这一直都是长时间的这个经营。对。那我是觉得这样子的一个报复，这种制裁的手段、反制的手段大陆是不会停下来。否则的话，大家有样学样。对。但现在有一个担心的就是，美国会不会因此介入，帮巴拿马，然后开始在制裁中国的船只进入到美国？如果这么做的话，那你就变成要亲美或亲中的这个选择，又变成一个等于是货轮大战。那这个我觉得对美国是这个更严重的伤害，因为从贸易战开始到现在，它已经塞港。它已经造成多大的问题了？如果你还被迫要去选择全世界最大的贸易国是哪一国，全世界最大的制造国是哪一国，全世界最大的港口营运国是哪一国，这个都很清楚。所以巴拿马在这个问题上，它现在面临一个非常大的困境，但要解决还是要靠它自己。好，谢谢杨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我们来关心这一回真的是奇怪了。北韩这次修宪，而且非常的诡异哦。他修宪说要落实，难道要落实2国论吗？因为呢，在这个新的宪法之内，竟然删除了这个南北韩国家统一的这个话语哦，并且呢，确定了国家的元首，也就是金正恩本人。那么还确立了就是核武的指挥权。现在看说要把这个核武呢给入宪，是不是因为看到美伊战事，所以他们要把核武给入宪呢？金正恩他这边说绝不会放弃核武来护身哦。那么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特别做关心。这次修宪真的不是小修，我们要赶快来看到，其实呢，整个国家的叙事可以说是重新来改写了。新的宪法有几个
变化很直接。第一个，我们来看到刚刚特别讲到了嘛，最新的这个修宪的宪法里面，把这个全面删除的字眼，包括了民族统一，全部都给删掉，被大家解读说现在是意思说要走向两国论了吗？第二件事情是地缘关系的改写，已经不会刻意谈说南北韩在这当中有一个海上的边界了，也就是把它弄得这个边界变得很模糊。第三件事情是金正恩的地位升格为国家元首啊，就是国务委员会的委员长，也等于国家元首，掌握了国家的最高决策权。那同时呢，把核武也一起写进了宪法，也就是呢可以授权核武的使用权。再来就是把这个南韩定义为敌对国，降低这种敌对的态势，删除帝国主义侵略者或者是解放被压迫剥削的人民，到底怎么一回事？他这一切的大动作修宪，难道是要走向两国论吗？那我们也来假设一下，如果国家走向两国论的话，未来是说战争可能变得军事冲突，战争可能会变得更可能发生，还是变得和平关系比较有可能去做发展？金正恩的盘算到底是什么？那赖老师怎么看？我觉得目前来说，金正恩放弃了他祖父啊，他的祖父当时就是要统一韩国，啊，所以跟南韩爆发了冲突，啊，现在各说各话啊，南韩认为是朝鲜侵略他、攻击他，先发动战争要统一，那朝鲜说是你韩国啊先主动啊攻击他，所以要完成统一，但是当时的南北韩都要完成统一。所以当时的朝鲜战争的爆发是跟统一有关，因为他的祖父当时是要用武力的方法要统一整个韩国。如果就韩国人的论断来说的话，是这样的。那金正恩的这次的修宪等于是推翻了他的祖父的一个主张，就是用武力来统一。可是问题就在于，他虽然没有在宪法上把韩国定为敌对国。但是他们过去在内部的政治文件里面，尤其金正恩自己也本身也亲自讲过，韩国是他的敌对国。那时候是尹锡悦总统时代，是尹锡悦的时候，韩国是他的敌对国，所以未来不排除朝鲜把韩国并吞。并吞？当然可以并吞了。那也就是说，这是国与国之间的战争。那我未来不排除我把你并吞了。如果你是我的敌对国的话，那我可以并吞你。那我并吞了以后，那并吞的人民就是被统治的人民，就是次等人，就像台湾当时被日本这个所殖民的是一样，就是二等人、次等人。那未来韩国的人就是朝鲜的次等人，你这不能排除。所以我觉得并不是说朝鲜他承不承认两国论的问题，是他自己已经独立成为也不算独立，他并不统一了。他不想完成统一了，他放弃了他祖父要统一的这个遗志那他已经成为一个国家了，但是韩国会不会成为敌对国？那可是也可不是。尹锡悦的时候是敌对国，对，非尹锡悦时代的时候，目前来说看起来非敌对国，但是之后如果变成敌对国的话，他就可以把它并吞了，那又不一样了。是好，那值得关注的是这一次的宪法当中，我们还要特别关注到，就是写进了这个核武入宪，是不是因为看到了这个美伊战争，所以北韩特别的紧张呢？那另外就是北韩驻联合国大使也说了，北韩不受到禁止核子扩散条约的约束，外部施压也没用。那厉将军又怎么看？我觉得金正恩很明显的，他想画地为王了，他不想再跟南韩有所瓜葛。自己在北边他就称王了哈。你看从这次修宪里面，他删除很多项目，增加很多东西，譬如说他以后来讲不受他们自己所谓国会的干涉，对，那等于说有一点土皇帝的味道。然后他也自己有权可以随时使用核武器哈。那我认为为什么金正恩会这种想法？我觉得第一个可能他认清楚现实。他第一个认为，他如果说是要跟他祖父一样，要再去统一南韩的话，那几乎是不可能达成的任务，因为南韩现在有美军在那边协防状况之下，他不太可能获得这场战争的胜利。那他还不如趁着他现在自己画地为王，然后掌管整个整个朝鲜哈。那第二个，我觉得金正恩会有这种想法，是不是也为他女儿在铺路哈？
这个如果说他在这一代，他前面2代都已经没有办法统一韩国了，那你说他如果说要扶持他女儿，将这个重责大任交给他女儿更不可能达成，所以干脆在他自己任内，他就做了这个工作。但你要知道，如果说是他真的化成两国论以后，两国之间军事的关系就很微妙的改变。以前来讲，如果说是不管是南韩攻打朝鲜或朝鲜攻打南韩，他们都认为定位为自己国内的内战，那互相打来打去。但互相是一个国家之后，你去攻打另外一个国家，包括如果韩国去攻打它，那就变成侵略战争，美军变成侵略战争，那就要接受联合国或者是国际的制约哈。所以他是不是想说借着这个这样修改之后，我就干脆画地为王？再来，他自保的武器什么？就是核子武器嘛。那他也退出核不扩散条约啊，事实上也证明他已经拥有了核武。核不扩散条约是在这个1970年的时候啊，经过很多个国家大家开会协商通过，在1970年通过，大家不要核扩散。可是我们看到现在虽然说这个条约签了，但是对全世界拥核的国家几乎是没有什么约束力，尤其是说这个金正恩看到这次这个伊朗的战争，他也认为说是伊朗就是因为没有拥有核武器，他也看到乌克兰因为没有核武器，所以会被别的国家攻打，被别的国家揍哈，所以我认为金正恩在这种状况下，他会更以这个永和自保了。我们不能讲说永和自重，但是永和自保，他会不停的跟全世界各国讲说，我拥有核武器，你们不要打我。那但是你要知道，美国会不会允许他？美国可能还会继续去制裁他。可是就安全跟经济两者，还有他个人的这种政治前途来讲的话，这个饿肚皮对被制裁，穷的苦的是这个朝鲜的老百姓。可是他一样保有他这个元首的一个地位。当然，我觉得说在各种考量之下，他可能会以拥有核武来自保，是他最重要的一个选项，也是他唯一一个选项。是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个金正恩大动作，是不是如将军带我们特别看到，就是画地为王，直接说朝鲜南韩是一个国家。那同时是不是真的是为了13岁他的女儿金主爱未来接班开始做铺路吗？因为有几个焦点，大家会觉得说是不是在做铺路？也就是因为金主爱最近常常出现在大众的面前，包括跟他的父亲一起参加军事行动、军事的活动，然后再出现在飞弹的试射场，还有开坦克的画面。再来就是他的衣着被大家说越穿越大人化，越来越正式，穿套装啊、裙装、正式风格，有时候还跟他的父亲一样哦，穿这种黑色皮衣，营造父女同款，有点像是权力的延伸、权力的象征。杨老师怎么解读？是啊，你讲的没有错，因为在北韩这么高度符号化的政权呢，服装不只是审美，其实也是一种政治的表现。那金主爱作为金氏王朝的第4代嘛，哈，那他虽然只有13岁，可是他4年之前，在2022年，那个时候北韩在试射新型的弹道飞弹的时候，他就在那个时候出现。那个时候出现，他穿的是什么衣服？就是大衣。有一点白色，显现着好像是跟金正恩是一个温暖的一家人，那但是他从来没有跟他的父亲和母亲同时3人出现，所以他都是跟他父亲而已，因此那个时候虽然他只有9岁多，但呈现的你看是一种温暖的家人，也就是说这是一个这个领导人领袖的家人。可是很快的大概在1-2年之后，他的服装就开始改变了。那比这个思敏主持人服装改变还快，那他改变的变得比较成熟化了，穿那种大衣的双排扣，有一点慢慢的接近金正恩。那这几个月他的服装啊，2大特点：军装、皮衣，这个基本上是金正恩的这个标配啊。也就金正恩他现在作为北韩的领导人。他不是到哪里就是穿那个固定的西装，要不然就是有点穿军装特别在军事的场合，要不然他就会穿他那个皮衣，配他那个公鸡头，但是呢，金主爱的出现的时候，到这几个月跟着他父亲一起有穿军装，也有穿皮衣，这个就代表是他已经开始，虽然只有13岁，但已经他进入到只是从领袖的家人进入到第4代接班人。
这个意涵就很清楚、很明显的在塑造这种感觉。哦，那尤其这个过程当中还有另外一个女性，那个时候我们大家都猜测会不会她是金正恩的接班人，就金宇镇，金正恩的妹妹。那金宇镇其实最早在川普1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的川普跟金正恩的川金会的时候，他都有出现过。哦，而且他也那个时候跟南韩有相互动。哦，那可是后来他整个又支持金正恩整个掌控北韩，他穿的就是比较职业套装。哦，那现在金主爱穿的跟他爸爸的领袖风格一样，我觉得那个第4代的代表的接班的精神就已经很清楚的在塑造这个当中。但当然是不是我们就不知道。